欢迎收看欧快秒懂，我是 Omega。 今天的题目是 Berlingo 前后雨刷怎么换。车开了一段时间后，雨刷会老化，这时候就要来换雨刷了。自己换雨刷方便又省钱，首先插入钥匙，转一段进入红火，钥匙转回，雨刷杆往下拨，这时雨刷就会移到这个位置。立起雨刷，下面放块布以防前挡打破。雨刷这里按下这个方形卡扣，雨刷往上推就可以拆下雨刷。有时卡比较紧，需要用多点力，然后拿新的雨刷由上而下插入，咔一声就可以了。这时就可以拿起布把雨刷放下来，另外一边也是同样的做法即可。两只雨刷都装好后，插入钥匙，转一段进入红火，钥匙转回，雨刷杆往下拨，这时雨刷就会返回原本的位置。后雨刷的话呢，可以直接立起来，雨刷稍微倾斜一点，大拇指顶着这里，双手平均用力往下拉，就拆下来了。拿新的雨刷倾斜一点，往上扣即可，这时就可以把雨刷放下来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好了，那我们今天欧快秒懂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面留言。最后记得帮我们影片按个赞和分享。频道的话呢，就是订阅加上小铃铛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